瓜，你吃核桃。我想吃西瓜，你吃盒饭，我蛋都不是你的，我吃西瓜。你想好了吗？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西瓜里藏了东西，我才不会那么傻，被骗第二次。你要不要换一个？不换。哈哈，这下面肯定有猪蹄。至于那么呆金，之前没见你那么喜欢吃瓜呢。这家伙肯定是偷看了。你就吃个睡饱吧。这个太对了，再上这个贡菜，听到这个声音，那你不吃了吗？这里还干冰的。吃好了。哎呀，不吃那就我来吃喽。哎呦，哇！